如果你以前是嫁中国人，你离了婚，你再嫁一个中国人，他们可以接受；你嫁了黑人，再回过头来嫁中国人，中国人是不接受的。中国女高材生为了爱情，不顾父母劝阻，坚持要嫁到非洲，却不料刚结完婚，黑人丈夫就露出了本性。他是个社会渣子，平日里好吃懒做，从不工作。为了缓解经济压力，金宝莉只好独自外出打工。这些年里，她一人工作养活了丈夫全家，就连后来测出怀孕，婆婆依旧没打算放过她，不仅命令她要继续工作，还强迫大着肚子的金宝莉下地干农活。金宝莉忍无可忍，她找到丈夫布里哭诉，但布里却显得毫不在乎。最近染上酗酒的她脾气变得越发暴躁，对于金宝莉的埋怨，她很是不耐烦，张口就对着妻子一顿痛骂，全然没有了往日的好男人形象。10月怀胎很快过去，金宝莉诞下了一个男婴，但布里一家并没有因此欢呼雀跃，反而更加催促金宝莉赶紧